一年一度的汪洋低十月尾就开始了。今年面积大了两成，摊档又多了，分成五个主题区，大家最有兴趣应该是 Discovery Zone。因为这区的 cocktail 玩本土， Soho Farmer 的阿杰带来一杯醉罗汉，以本地花雕永和蜂蜜为主，加上 tequila 罗汉果和八香洛神花，就调了一杯清热养生的凉茶酒了，落埋干冰，啲烟缝缝声，估唔到老土开的凉茶都有咁潮的一面。又是叫阿杰嚟自宝贝带嚟廿四尾酒，有廿四尾，有芒果酱，又有杞子，加埋伏卡，就调出一杯白雪雪的廿四尾 cocktail 啦。都咪话唔盏鬼啊吓！阿俗出场，系佢个樽生晒蚝壳，因为掉咗落海，等佢熟成。系克罗地亚特级红酒，单宁比一般化完，质感轻，当日入场一定要试试啊！